一会儿你可以挑一些带回府给九少主。那他见了呀，一定会很高兴。你回来了。这位是啊，这位是我们酒楼新请的大厨，叫肖阳。哦，你说巧不巧，他也是姬传人。这难得遇见同乡，挺好。我听说你们要种枸杞，但这不是有吗？对，就是。那是小米辣。 对，少主，他告辞，有公务，找准自己位置。